表哥，怎么样了？查到了，旭娘肚子里的孩子确实是张参的。这个张参是皇后的远房堂弟，被安排到了羽林军，但他不曾炫耀与皇后的关系。他依仗着羽林军的身份，在宫外为非作歹，嗜赌成性，手里还有几条命案。旭娘原来不喜欢他，被他用了强，才怀上孩子。这皇后可真会用人。我和葛潜龙使商量过，想了一个计划，可以用张参来离间高相和皇后。表哥，请讲。我们之前在高震身边安排了陶姐，深得他的信任，几乎日日陪着他。他对赌房的情况了如指掌。你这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们干什么？说干什么？输了不让人老本啊？没有钱就别进来赌，不把之前的账还上。趁着张参一筹莫展之时，胡孝会出主意，帮他解决这个燃眉之急。哎呀，小兄，怎么了？不知道怎么跟你开口。如今高震的赌坊到处派人追我的赌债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哎，高震的赌坊本来就名不正言不顺，又私设在一个茶楼里，不交税，也未在官府备案。若是闹出去的话，赌坊被查，你在那里出的所有的钱，自然就不作数了。啊，焦兄的意思是，高震是赌场，为他敛财的摇钱树，自然不会让任何人碰。到时候，只要张参去报了官府，惹怒高震，高震必然找他麻烦。大人，里面只是个普通的茶楼。撤。是。哪个王八蛋敢动老子地盘？唐老弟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啊？敢动你高三爷地盘的，全上京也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欠了老子的钱，还想把老子的窝给端了？你也不打听打听，高三爷是谁？此计还有一个关键之处，万不可出现纰漏。如果皇后知道张参是在高震赌场出的事，那她一定会在第一时间就与高家互通消息。没错，所以高震不能出面，最好他一出事就离开上京避风头，连高于明也不知道。公子，此地不可久留，你最好还是先出城去。即便是官府找到赌场，这也只是一件赌客间相杀的命案，与公子无关。陶姐，你就着手去办啊，重赏啊！恭迎陛下。陛下，平身。儿臣参见母后。陛下怎么今日突然来了？今日去给皇祖母请安，碰到了太子。太子说你这里的茶唇齿留香，所以就过来品品。其实我们也好些天没聚在一起了。那妾身现在就照人准备茶点。好。陛下。皇后娘娘，参见陛下。什么要紧的事情这么慌慌张张的，竟敢在陛下面前失仪？说。回陛下，是沛国夫人求见皇后娘娘。哦。妾身也不知道母亲是为何事而来。既然来了，选她进来吧。是。求皇上、皇后娘娘为民妇做主啊！张夫人，你怎么能在陛下面前如此失礼？有什么话好好说便是。沛国夫人，她是什么人？回陛下，张夫人是我的宗亲，只因张夫人之子突然暴毙而亡，
被人从河中捞起的时候，浑身上下都是伤痕。明明是被人殴打致死，却被定为酒醉失足落水。张夫人告人无门，只好央求我来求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，我儿张璨可是为你办事的，你不能不管呢。你，哎，此事应该由大理寺卿出面吧？父皇，依张夫人所言，此事若真涉及到权力显赫之人，下面的人会私相授受。是否再选择更合适的人选？你认为是谁呢？父皇，您将此事交于我，我定会查明真相。你？是，身为臣子，儿臣理应为朝政、为父皇分忧；身为皇子，儿臣也理应为母后分忧。父皇，将此案交于我，我定会查明真相。好吧，交给你去办。是，父皇。谢皇上，谢皇后娘娘。起驾！母亲，你怎么径自就把人带到宫里来了？事先也不通传为生。我记得当初你跟我说过，张璨是你安排到羽林军里专门看着太子的。这事儿连你舅父都不能知晓，可是谁知道张璨的出了事？你堂神母到家里哭了一夜，我也是没有办法才把他带到这里来的。怎么偏巧皇上就来了这里？你在担心什么？皇上不是已经安排太子去彻查此案了吗？我总觉得事情没那么简单。母亲，你在宫外要随时留意着此事，一旦有什么消息，要立刻通传我。我知道了，你就放心吧。曹吉啊，哎，今日的事，你怎么看啊？这，说吧。老奴只是觉得今日巧得很啊！若非皇上听了太皇太后的话，去皇后宫里，便碰不到今日这一出了。你是说今日的巧合并不是巧合，是吗？朕倒想瞧瞧，到底是谁给朕唱的这一出好戏。殿下今日心情不好，还不是为那个张参命案一事。殿下要负责审议此案。不错，这个案子是我母后堂弟出了事。我本来想着为那张参讨个公道，也好缓和一下我和母后的关系。可是我初次办案，实在有些……偏偏那些朝臣们还怕惹麻烦，我到现在都没找到一个合适的人选。殿下，瑟瑟有一人推荐。何人？我的兄长赵世玄。
确实，赵世玄是你娘家人，让他协理也是理所应当啊。家兄必定会为殿下尽忠尽责。好。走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官爷，我们也不知道他去哪儿了，真不知道。过去吧。你走，走，下一个。此话当真？回禀大人，确然查证，高震是当晚事情发生之后，悄悄地出了上京，对外却宣称他是头一日便到了灵州。高震如此行事，必有猫腻，有可能张参的死就与他有关。你着人细细去查。是。回来。查到的人证、物证，均要秘密保管，不可让高家人察觉，亦不可让太子殿下知晓。不可让太子殿下知晓。高相和太子殿下是何等关系？如果让太子殿下知道此事，高震这个混账王八蛋就一定大事化小，小事化了了。属下明白。赶在大理寺的人之前查得证据，便可瞒住太子殿下。等到一切证据都齐全时，我们直接将证据呈给大理寺。因为事出紧急，来不及向太子殿下禀报，太子殿下不知晓，便谁也不会怪他了。到时候我倒要看看高家人如何在众目睽睽之下保住高震。梁帝近日夜夜绣着香囊，也不怕伤了眼睛。马上便是七夕了，我要亲手为殿下绣好这个香囊。梁帝这绣工啊，就怕是丝织局的长绣都比不上呢。也不知道殿下喜不喜欢这个式样。依我看啊，只要是梁帝绣的，殿下都喜欢。如今殿下不仅宠爱梁帝，还十分倚重赵家。听闻近日，殿下每日都要去咱们侯府，离不得咱们大少爷半步呢。哥哥自然是要帮我的，只愿殿下能够明白我一番心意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今天是七夕，外面这么热闹，我就知道你肯定闲不住，会出去玩，所以，我来这里逮你。逮我？你不会是想要去太皇太后和皇后娘娘那儿给我告状吧？告不告状，要看你的表现啊。你跟我一起出去玩，我就不告状。看他干嘛？他不许去。为什么？你想清楚啊！如果你不肯的话，我就去告诉母后，到时候咱俩谁都出不去，说不定还要逃几个月的禁足呢。用不着，我会保护他的。走。阿杜，还能载我们泛舟吗？船家，二位客官，现在夜已经深了，我已经收工了，二位还是明日再来吧。船家，你把船租给我们，我们自己划。那你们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多谢。大晚上来这儿划船干什么？还不如去市集喝酒。你这女人，每天只知道喝酒打架，太不解风情了。说的跟你很解风情似的。二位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多谢。你之前圣木鸭子落水时，不是说你没见过船吗？
哎，今天是七夕，你向织女娘娘许什么愿了吗？织女娘娘，请你让这个人离我远一点，不要再来招惹我了，烦死了。你以为我愿意啊？还不是因为你又蠢又笨，让我忍不下去。那你可以去找你温柔、美丽、善良、大方的赵良娣啊，跑过来跟我划船干什么？你是我明媒正娶的妻子，我想跟你做什么就做什么。哎，唱首歌听听。你让我唱我就唱啊！我都给你划船了，唱首歌怎么了？我不唱。一只狐狸呀，它坐在那沙丘上，坐在那沙丘上，它瞧着月亮。咦，原来它不是在瞧月亮，是在等放羊归来的姑娘。哎呀，太难听了，换一首。换一首。我只会唱这一首。哎，你过来，我来划。你？啊？哦，注意点啊！来。断掉了！你笨死了！你逞什么能要划船嘛？哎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小心！他跑远了！哎呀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跑远了！你真是笨死了！那桨没了，我们怎么回去啊？谁说划船一定要用桨？那为什么？你快点儿，那边使劲儿啊！我使劲儿了！你使点劲儿！这不行，这样回不去了！快使劲儿！用力呀！跟你一块儿怎么总是这么倒霉啊？你要是不想跟我一晚上都待在这个湖上，赶紧划吧！快使劲儿！倒霉女人！你才倒霉呢！太子妃，你去哪儿了呀？裴将军都找你一夜了。啊，辛苦永娘，辛苦裴将军了。太子妃回来就好。太子妃，你没事吧？这一晚上你到底去哪儿了？是不是受伤了？我没受伤。太子妃昨夜在我这里。参见殿下。殿下。永娘，太子妃昨夜没休息好，所以今日你好好看着她，让她好好休息啊。我，永娘，你先给太子妃煮碗姜汤，然后找个太医给她好好看看啊。是殿下。记住了，裴照，回宫。太子妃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晚些时候让太医过来给殿下瞧一瞧吧。是。不必忙活了。殿下，您在西境受过风寒，这寒气还未除尽，又旧疾复发，会更加麻烦。
也好，我这就去。阿赵，那赵世玄这几日在做什么？案子他查得怎么样了？赵世玄那边他已经收集了各种证据，还密会了大理寺汪四清和刑部宗尚书，这几日便派兵前往灵州捉拿高湛。只是末将还有一事有些担心。何事啊？赵世玄查到这么多证据，还派兵去抓人，但是他未向殿下上报。他毕竟是殿下的人，这事要是做得过了头，恐怕会让殿下得罪皇后和高相。这个赵世玄一直认为我和高相是一党的，他怕我包庇高湛，所以不来报。皇后和高相那边就……赵世玄好大喜功，我只做出半分不知晓，反而倒是能避嫌。殿下，赵良娣在殿外候见。怎么这会儿过来了？先下去吧。瑟瑟，你怎么过来了？瑟瑟听闻殿下午膳没怎么吃，正好今日晨起采了些银菊，做了一些银菊蜜汁糕，殿下尝尝。好啊。殿下怎么了？昨夜去了哪里？是不是着凉了？昨夜啊，我同你兄长一起在大理寺查案，可能受了些寒气吧。没事，过2日就好了。哥哥。是啊，说起来还都是你兄长的功劳呢。他没几日就在牢中查出害了张三的凶手呢。都是殿下庇佑，兄长才能侥幸不负殿下所托。赵世玄是你的兄长，又是有能耐之人，那我自然是人尽其才，才尽其用了。瑟瑟代兄长谢过殿下。啊，既然殿下在忙，瑟瑟便不打扰了。瑟瑟先告退。啊。良娣，怎么了？良娣可是在忧心殿下伤寒之事。不如这样，我们去厨房给殿下热碗姜汤送过来。你不懂，殿下是在敷衍我。昨日兄长传过话到东宫来，他这几日为了查案，都在城外，要明日才回来。殿下昨夜去了大理寺，又怎么能见到我兄长呢？良娣，殿下贵为储君，若真有不想说的事，良娣也千万不必再当真去追究了。罢了，去厨房给殿下煮碗姜汤吧。阿慈姐姐，哎，我想，姐姐，你这锅里煮的可是姜汤？是啊，太子殿下吩咐我们为太子妃煮碗姜汤。良娣，良娣。
高侍郎，大理寺已查明你与张参案有关，现传你回京受审。带走。是。参见陛下。陛下！恕臣滥施之罪，恕臣鲁莽，臣有一事不明，想请陛下为臣做主。什么事啊？今臣才得知，臣远在灵州的三弟被刑部与大理寺卿抓回了上京。臣想当着陛下的面问一问这刑部与大理寺卿，臣之三弟犯有何罪？竟然连个罪名都没有，便入了狱。陛下，臣正想呈报此事。启奏陛下，臣等在联合审办张参案时，发现了一些新线索。高震之罪，铁证如山，不容置疑。陛下，高震私设赌坊，敛财数目巨大。张参曾向官府呈报过此事，却被高震所制。高震为报私仇，将张参先杀害于赌坊后院，而后将尸体抛置于河中，伪造现场，逃往灵州。这不可能！三弟当时根本就不在赌坊，那赌坊跟我三弟也没有关系，这是陷害！陛下，请您明察。高大人，你可亲眼看到高震不在赌坊中？陛下，赌坊里有证人看到，高震当时正在院子里毒打张参。臣也审问过赌坊中的打手，高震确实在那日命他们将张参带到赌坊中。并且臣一一确认过口供，他们可以上堂作证。事发当晚，高震便去了灵州，正是为了躲什么吧？陛下，综上证据，高震身为我朝廷刑部官员，先是私设赌坊敛财，而后又故意杀人，且藏匿灵州。大理寺与刑部为了防止疑犯再逃，故将其在灵州先捉拿归案。赵侍郎，是我监察此案，你为何不先向我上报？事出紧急，还请太子殿下见谅。高相，此事你怎么看？有陛下谕来，刑部和大理寺并审的案子，定当不会有遗漏。高震若犯了国法，定当按律定罪，老夫也绝不会有异议。只是高府上上下下忠诚为君，难免会得罪朝中重臣。若有人别有用心，背后动作，挟私相报，也是有可能的。还请陛下明察，否则老夫内心难安。放心吧，高震之事，朕会秉公办理。老夫有一个请求，还请陛下务必恩准。何事？请陛下降旨，彻查高府家产。为何呀？犬子犯错，唯老夫教子无方，亦是高府上上下下之错。请陛下恩准，彻查整个高府家产。高震一人犯错，应该一人承担。高相，你乃是国家之栋梁，朕的左膀右臂，
若因为此事连坐高家，岂不是寒了天下忠臣之心吗？谢陛下恩典。舅公，舅公留步。舅公。 今日之事，我实在不知情。赵世玄拿到证据，并没有回报于我，而是直接联合刑部和大理寺抓人。唉，此事如果我早知道，绝对不会任由它发展到如今的局面。是我对不起高震表舅。太子手下办事得力，那是太子之福。唉，至于对得住对不住震儿，不重要。 慌什么？好好说话。娘娘，方才在太极殿上，太子殿下审出杀害张参的凶手，凶手竟是高震。什么？高震？就是高相国的三公子高震呢。父亲，父亲，震儿的四斗方，我一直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 指望他能有点事儿做，别整天游手好闲。没想到会闹到这个地步。现在看来压是压不住了。那三弟就不管了吗？皇上天天盯着我，盼着我出错了。表面上我不能帮震儿，但皇上他也不敢把我儿子怎么样。父亲，话是如此。 可万一皇上真是铁了心杀鸡给猴看，那三弟，那我并不求情，可以退让。光儿，你速速到赌坊查清账目，看震儿这2年到底敛了多少财，还在的，全部上缴归入国库；不够的，从我们高家家产里出。 没想到此事如此顺利，但高相怎么会提出如此奇怪的请求？是跟圣上赌上气了？姜还是老的辣。高震这一下，栽了高家的名声；高相这一招，是要和高震彻底划清界限，告诉朝野上下，就算高震倒了，高家。 依然分毫未动。虎毒不食子。高相如此做法，岂非彻底断了高震后路？高震恐怕再无回天之力。高相和皇后之间早晚形成隔阂。我们的计划已经成功了一半，形势大好，剩下的也都在掌握之中。明月，你大可不必再做那样的犯险之事了。 你同我说这句话的立场，是因为你是我父亲的义子，还是因为你想带我离开？我自然是为你好。明月坊毕竟不是久留之地，那个人并非所托之人，你不必与我赌气。
若我有一天真的离开明玉坊，我一定会和一个真心疼我、爱我的男人走。